6个人来成立一个群组，好不好？中学30年无见面，就是比衫、比少年、比红赛。你高中的时阵我就介意你啊，我你叫我大律师，我真正是替你欢喜。我甲你斗3工好不？帮助你，将你家己找倒来。李伟，我想要见。什么？人讲中年人哦，袂当参加同窗会啦。阮某甲伊的查甫同学最近加足紧的。今嘛出代志啊吧？这压咧心肝头的爱情，若是找不到出口，就会特别怀念少年时阵迄段无烦无恼，还佫纯情的爱情。若是我佫会当选择最后一届的，敢会小班